这是咱要来讲授上帝话。圣经是旧约箴言17章第1节到28节。好，请大家做伙来读。云下满厝要有地，唔大地一个边关，搁有安静，好讲交办代志，要管辖社会的囝，搁伫兄弟的中间，三甲分家伙，摕了是要传人云，路是要传人吉，独独摇花人的心，惊歹的留心听干早的话，讲白贼的，注意听邪恶的言语，祈求颂香人的，是为了创造伊的主，欢喜人拄着灾的，免得受刑罚。子孙是老人的马流，老爸是囝儿的眼光。戆人讲大话是无效，何况有道德的人讲白贼。堕落的米是受着人看保障，无论伫哪路一方面拢平衡。也人的过去是依着仁爱，代志到到念的，互亲密的朋友忍耐。邻里的人一下受一臂，就离伊的心。赢过拍戆人100个，歹人全有反抗，所以要找残忍的使者去攻击伊。宁可拄着失落的遐的行母，毋通拄着戆人的武恶。帮歹报好的，知会无离开伊的厝。三天的日头，亲像水花呀，所以伫了懊恼的内底，就互冤家带。你定歹人做义，定义人做有罪的，这两项拢是妖法所养无。戆人既然无明理，请事有钱摕伫手内买智慧。朋友时常三心，兄弟的出事为着救患难。伫厝边的面前应做保利，任何行就是戆人。爱三钱的人是爱犯罪，软好创原的人是家己处败坏，心怪邪的，无通找着福气，对讲来讲去的，偏落伫患难，是戆者。是家己的忧闷，戆人的欢喜，欢喜的心是好药，忧伤的心情孤单。歹人安静好路，要互暗定练智慧是伫明理的人的面前，戆人的目睭看伫地乞头。有戆的囝，互老爸烦恼，互老母忧苦，惩罚伊的人是毋好。拍命阳光的官府也是安尼，年纪少的有知识，性情在的有聪明，戆的人心情算做智慧，嘴巴的。也算做聪明。现在大家平安，愿上帝平安常常甲恁三个伫地，咱三同心来祈祷。主，阮的上帝，阮只是安静阮的心来到你的面前，要对你的话三个直接学习。看你，互阮对你的话
会晓悟，伫真理的顶面，一正来明白、行大实践，才做阮生命最大的帮助。主阮的上帝，我一摆将阮本身，佮一摆恭敬奉献互你，看你特别教阮三个弟弟，但是要对你话三个是大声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哎，即个大家平安。咱一个人活伫即个世间，真努力工作，努力伫遮活着，到底是为了什么？为了什么？牧师相信，真侪人期待讲会当安那活甲幸福、快乐，对无？是无？敢若无啥肯定呢吼。我想幸福快乐的人生是侪人伫遮，所伫遮要敲找甲追求的。那呢，怎样的人生才是真正的幸福、快乐的人生呢？伫遮即个美国的即个哈佛美国的哈佛大学，伊捌针对幸福人生的关键是啥物？即个主题进行即个研究，经过侪位的教授用即个叫做接棒的方法，伫安那展开长达到75年的研究，得到一个安那然后是拍破人侪目镜的结论。伊讲原来幸福人生最重要的关键，竟然是啥物？竟然是啥物？良好的关系，良好的关系，啥物叫建立良好的关系？恁知影无？我想应该真清楚啊。厝内翁仔某家庭关系好，这个家庭是毋是足好诶？有感觉幸福快乐无？兄弟姊妹若关系拢真好，有感觉真欢喜快乐无？我想这真简单、真单纯的代志啊。所以，这个威丁格教授代表发表这个研究论文，伊真清楚。伊讲这个信息真清楚，伫遐甲咱讲良好的关系，互咱维持着这个快乐甲健康。也就是讲，一个人会当甲伊厝内人、朋友，还讲这个社群还讲外面的这个社交保持较侪联系的人。伊的心灵会比较较快乐，伊的身躯比较会较健康。所以这个研究也显示讲，社交活泼的人比较长岁寿。伫路口我看真个欧巴桑、欧里桑外口迄个社交足多啊，所以有诶毋知讲已经70、80岁啊有诶搁较长8到10岁。我会记得我一摆去参加一个迄个。教会迄个团契活动去甲因主持分享，因讲结束的时候，因妈妈查某囝甲一个三代，你毋知上侪几岁无？要100岁，查某囝几岁无？对80岁、70几岁，甲即个较细汉即个50岁50几三代安尼连落来伫安尼。活甲快快乐乐，这个什么？这个讲伊伫迄个社交迄个关系，伫遐有关系所以伊也较长岁寿。总是这个孤单的感觉，对伊的心拢是有种叫毒害。如果咱人非自愿的感觉孤单，就真容易无快乐。恁家己一个人感觉会足快乐的无？有啦，你若伫遐吟诗学乐、读圣经分享的时拢一定会快乐啦总是你若家己一下黑白想，有诶无诶你想，我相信有真侪人袂快乐拢想一寡负面诶，想一寡惊吓诶，想一寡啥物诶，恐慌诶代志地动来诶是安怎更较惊失电诶是安怎会惊各方面拢会惊所以真孤单诶时会感觉即个问题产生。所以伫即个中年的时即个健康的状况也会提早衰退，即个大脑的功能也会搁较早开始退化，是毋是容易英年早逝这是即个研究的中间直接甲咱讲。所以现在姊妹对即个长达到75岁研究的结果，75年即个研究的结果所得的即个智慧，讲。清楚的关系什么重要性？所以咱知影一个人要活得这个健康佮幸福，就是甲厝内人、甲朋友中间有一个什么亲密
美好的关系。总是绝大多数的人，对咱绝大多数人来讲，要甲人，尤其甲咱厝内人，建立美好关系，并不是一件真简单的代志。因为真侪时阵，咱拢直接烦恼，正是这个对人际关系所来。所以这个威丁格教授伊只强调讲，如果你若想要拥有一个什么，拥有一个健康幸福的美好人生，就必须甲你厝内人、朋友建立这个美好的关系。所以咱而且特地投入咱的时间、精神、甲金钱去追求的，就是因为迄互你一生会活得有价值。个有意义所以这是家庭关系的重要性。现在姊妹，咱知咱教会今年用什么做主题无？把爱，会记得啊？咱开始的时，牧师有甲咱分享过爱将这个把这个爱带回家这个主题。你记得咱兄弟姊妹，当将这个借着这个信仰的开力。将上帝的疼带入去咱的家庭，用疼来滋润咱的心灵、肉体，活出疼愿望的美好人生。请问你是毋是已经开始来遮咧思考？只开始咧思考，要怎样用这个疼来启造你这个幸福美满的人生呢？咱知影伫这个所罗门王，所罗门这个箴言，伊正是借着收集最智慧者的言语。来帮助咱启造一个幸福美好的人生，通互咱的一生的日子。虽然伫这世间上有最劳苦愁烦，却犹原会当享受到上帝为咱备办这个满足的喜乐，并且伫厝内人甲朋友的疼甲鼓励中，按照这个永远我的道路，伫遐咧前进，伫遐咧迈进。所以咱今日先安讲读经本。圣经节，咱今日咱所读的是箴言17章。规章的中间，其实有真侪值得咱直接来深深思考的主题。咱会当借着直接反复研读思想，互咱会当得到真正宝贵的这个人生的智慧。正因为时间的关系，牧师今仔要对前3节就是箴言17章1节到3节，直接来跟咱分享。启造好了家庭的智慧，正就这个哈佛大学这个研究75年所得的结论，幸福人生建立伫这个美好的关系顶面。这个关系，尤其是这个厝内人的关系是非常的重要。确实上无简单伫遐来建立的。所以咱求上帝帮助咱，想使咱有教育智慧的心。谦卑来学习这个真重要的生命功课，期待咱借着这段圣经节，教导咱重新直接来思想、反省，如何来建立一个充满着上帝疼的这个幸福的家庭。原来的家庭拢会当流露出基督这个芳芳的气味，将这别人通欣赏，看做好模样的家庭，会当伫社会上，伫上帝的角度内面。显出满有影响力的家庭，而且头一项就是爱建立这个什么？以和为贵的家庭价值观。箴言17章第1节咧讲：宴舍满厝，摇三钱，毋值得一块饼干一块饼干够安静。这段迄个赖春姐阮拜过。读经会读经的时有分享过伊感觉这段经节真好宴舍满厝摇3钱，毋值得一块饼干够安静。遐姊妹，家庭是咱闪风撇雨的所在。家庭的气温和谐，咱的心情才会快活。咱的代志，咱的事业才会当顺利。所以有一句话讲：家和万事兴，家乱
万世安那勤万世勤这就是这段经节这段迄个话的一个真重要意思。无说相信咱每一个人拢期待家己的家庭是万事兴，你是万事勤勤所以家庭内的每一个人拢有责任来起造建立一个以和为贵的这样的家庭。所以咱知影家庭中的杂事真多烦事也真多所以杂事烦事会常常引起人的纷争吵闹。如何会当无伫这吵闹的中间，伫这来起造咧？伫这网络那即马手机足方便对无？网络拢有一寡消息伫这冤家甲无冤家的家庭的分别伊讲伫网络的顶面看到看到一个真有意思的小故事，讲两家人住伫隔壁这两家人住伫隔壁。一个家庭呢，常常听到什么冤家理济伫遐吵闹冤家另外一个家庭呢，从来拢无吵闹，拢真安静所以有一摆迄个常常吵闹的即个厝内人就问即个无冤家吵闹的厝内人问讲：恁的厝啥拢袂吵闹呢？拢遮尔安静呢？袂吵闹的即个家庭甲回答讲伊阮厝内的人拢是歹人我拄仔听话即句话就歹人，所以你毋敢甲想过甲吵对无？阮厝内拢是歹人所以我拢袂伫遐吵闹所以迄个常常吵闹的人厝内人听了感觉足奇怪，讲奇怪，阮厝内每一个拢是好人甲为啥阮常常吵闹阮拢是好人呢，是安那常常吵闹，恁是歹人，拢袂吵闹足奇怪有一天伊终于找着答案用迄个自称是歹人的家庭，讲因的囡仔脚踏车碰进去甲对因的厝内得到即种的对话伊讲即个囡仔讲拢是我无好啦，因为我无将即个脚踏车锁好好用迄个锁头甲锁好，那你就袂去用偷摕去听到即个囡仔伫遐家己反省自责老母就安尼讲：哎呀，拢是我无好啦！如果我交代伊较早将即个车搬入来厝内脚踏车就袂碰进来老爸安怎讲？老爸讲其实拢是我无好啦，假使无买新的脚踏车买一台较旧的就可能袂被偷摕去甲即个姐姐安怎讲？拢是我无好啦。如果无甲小弟讲等者我要骑小弟伊就会将即个脚踏车甲锁起来所以即个家庭是安怎？拢伫咧反省什么人？拢伫咧反省家己甲总以即个另外即个讲拢是好人的家庭，偌久以前共阮碰去一台脚踏车甲因厝内人的对话是安尼小弟讲安怎？拢是姐姐啦，讲伊要骑啦，结果我都袂记咧甲脚踏车锁起来啦老母就讲：你看，拢是你啦。拄啊叫你牵入来，你袂牵入来所以去用安那偷摕去这时老爸就讲：拢是你毋好啦，叫你毋通乌白拍走你着乌白拍走，无甲车看好啦，才会互人偷去啦听完老爸话，老母就指责老爸讲：拢是你啦，叫你莫买遐尼新的车你偏偏要买你看去用偷摕去兄弟姊妹，你有听迄这两段的对话无？一种是啥物？怪别人一种是啥物？反省家己。其实一个家庭袂吵闹的一个真重要的原因，脚踏车碰见，每一个人拢讲是家己的毋对，结果呢，厝内人安那会吵无？袂吵啦反正迄个拢是好人的家庭，脚踏车互人偷摕了，每一个人都指责别人的毋对伊拢是好人嘛，所以歹毋对拢是别人嘛，对无？这就是咱常常去拄着的代志。所以一日到晚拢伫遐常常吵闹。请问咱的家庭，是毋是常常咧检讨别人的错误，也是设身处地的为着别人来设想呢？所以箴言17章1节讲：宴舍满厝要3钱，毋值得一块饼干，一粒饼干够安静。咱知影即个宴舍伫原文的中间是祭面。几个时代，上帝献完即个平安祭了后，会当
摕一部分的那祭面，转去互家己厝内的人食，会当将祭面啦摆满什么满厝内，表示这是一个安那好嘅人对吧？真有钱的家庭，伊若表现甲非常的敬虔，奉献侪的祭面，总是安那厝内人的关系安那，去真紧张哦。彼此拢伫遐争来争去，互相计算。所以咱知这是上帝目睭中，虽然你有敬虔，总是上帝目睭中也是无好的。咱来知影饼干吼，咱知影饼干的意思是真硬吼，真粗俗一种饼饼干，这种粗俗的食面。所以伫即句经言的意思是讲，就是有满厝内会丰盛的食面。总是厝内人啦，彼此冤家指责吵闹，也不如即个厝内人啦，会当彼此相定，吃即个粗俗的食面，也感觉香个甜。确实，家庭若袂好，就算讲你有即个真丰盛的物质，通伫遐享受，也是感觉呐无意思。毋值得一块饼干够安静。所以咱知影生活啦，简简单单，虽然只甲食一块饼干，所以大家若伫遐彼此相听，好无相斗阵的话，赢过一厝的什么金银财宝吼，满满丰盛的宴舍通享受，吼客人啊，你若家欠咱啊，伫遐不灵吼，即种的家庭吼，一定会当赢过吼，就是讲简单的。生活简单的一块饼干，彼此相听，好无相斗阵，赢过满厝丰盛的食面甲享受，满厝的宴舍，以及这个家欠不宁的家庭。所以咱今仔日真侪家庭啊，失去这个和谐，最主要原因就是安那，伤过头重视咧物质的享受甲追求。父母、子女、兄弟姊妹、翁仔某。拢非常会自私顾家己，为着要争财产，伫遐三拍三冤家有无？佫顾甲倒位去？顾甲法院去吼，拢是为着什么？拢是为着钱吼。伫咱的兄弟姊妹中间有真侪人真有疼心吼，袂去甲厝内人生钱吼。恁若爱咱啊，拢互恁。不过吼，即种的三听吼，即种的拢互恁有一句真特别的意思。到尾安那，即个得到的人安那，会分互你无？因得到会分互你无？若袂分互你，表示你的家庭。我甲恁讲，我的老爸就是安尼。我的阿公吼，一片地吼袂少，伫迄个新德庄伊西门街吼袂少买去，佫。都市内底吼，买去袂少钱，但我的老爸拢放弃迄个什么，放弃迄个继承权吼。甲无几年后因买去吼，阮迄阵我的老爸拢有7个兄弟姊妹吼，一人包3万块，我的老爸，一人包3万块吼，几啊个就几十万吼。所以表示讲，佫有啥物？佫有即个三听吼。虽然咱呐放弃，袂去三钱，总是安那兄弟姊妹中间呐。和谐，我是讲，当然这是安那，这是伫迄个名利的中间吼，咱伫遮爱了解。若是三钱吼，会告去法院吼，宁可安那，宁可放弃吼，较袂有遮个私心，为了金钱的问题，伫遐得到遮个纷争甲对立吼。所以求上帝帮助咱有智慧的心，会当看清楚，真正当带人幸福的。是甲厝内人有真正水个好的关系，所以咱爱有即个啥物以和为贵的家庭价值观，还是主耶稣的好模样，将听带转去甲咱的厝内，互上帝听伫咱的家庭中产生一种连结的能力。所以咱求上帝帮助咱，常常反省咱家己的软件，愿意搁较多吼，会当上上好的互对方吼，你所听的人。彼此用温柔相对待，安尼才会当组成一个真正和谐、
和睦的家庭。第二项，家庭上重要是啥物？就是咧培育健全的儿女。箴言17章第2節講：老母熬辦代志，要管轄下敗的囝，各弟兄弟的中間三角分家伙。咱這家庭上重要的功能就是啥物？會當延續後代，遵守上帝命令，生養濟。更重要的，毋只是干那延續後代，更加是愛培育這個健全的後代。培育健全的後代，可以當正做社會中有路用的人才，直接來去做上帝國度的活著。即係咱每一個囡仔，攏是上帝交託咱父母上重要的資產。所以毋管你個怎無用，父母攏得用時間甲精神，佇咱上寶貴的即個囝兒查某囝的身上。咱最近有看到林牧師佇即個賴教會一棟的賴頂面有分享一個什麼人？洛克菲勒哇，寫伊囝的38張批無？有看無？上細聲，敢若無啥看哈。其實咱知影，即個洛克菲勒是美國的即個石油大王，對吧？咱知影哈，即個洛克菲勒伊的家族，伊當用富貴傳家超過150年。伊的囝孫當得到非凡的成就，甲因就雖然受到即個家庭的教育有真大的關係，有咧片面囡仔，互家族的即個光環寵愛溺愛甲所以毋管是老約翰洛克菲勒，還是小約翰洛克菲勒，因伫個教囡仔方面攏非常用心思。牧師相信，咱的中間無人比因更較無用吧？因敢無足無用的？生理人一定足無用啦，但是咱敢有比因較無用？總是因有愛當撥出時間，用心寫了濟張的批信，將伊人生的智慧傳授遮個囡仔。咱知影即個富可敵國的即個家族，因並無規日米佇厝內佇咧計劃如何收掉家己的即個財富，你是積極佇遐參與佇即個文化、參與衛生、參與即個慈善事業。這是將因大量的資金用來起造各種的基金、投資大學、病院，甲整個社會來分享因的財富。這樣遐姊妹對聖經的價值觀，這個有才調的蘿蔔，贏過一個什麼不孝的這個囝兒，因此一個聰明的老爸，另外將伊的事業交託予一個忠心辦事精明的蘿蔔，也袂將家業交一個什麼下敗的囝，無忠誠的囝佇遐來管理。所以咱知影中國人的價值觀完全無共哦，因攏安怎？因攏一句話血濃於什麼？血濃於水，回水什麼？不落不流外人田哈。這是中國人想較自私吼，家產只該讓留家己的子女。所以有一句話富不過什麼三代哈，會感慨哈。真濟家財萬貫的好嘢人，袂曉教囡仔哈。只個會讓聽信囡仔，愛什麼就分什麼。當因將所有的產業傳到這個無忠誠的兒女，結果咧真緊就安那敗了了哈。中國晚清的這個末後壁哈，有一個叫做民國第一敗家子，捌聽過這個人無？盛恩頤，毋捌看過啊，來去找看覓啊哈。講一暝的中間將伊老爸哈。然後伊上海規條街規條街，一暗的中間跋筊輸了了啊，後來送鄉來死有人講伊夭死啦，有人講伊安怎，伊最後是送鄉來死所以這句經聖經在當運用佇所羅門王的身上。咱知影所羅門王伊晚期是驕傲，無敬畏上帝，所以等於死了伊會囝這個。羅波安繼承伊的王位，當這個百姓
来要请求这个当减免这个劳役，吼，结果罗破案，吼，既然无听这个智慧老神的话会可劝，反正啊听等伊安那，甲伊同一个大汉，含这个金汤匙啊大汉的这个少年人的话，毋知影人世间的这个吼疾苦，吼，这个罗破用恐吓话威胁百姓，结果这个王国安那分裂啊，变做北以色列国甲南犹大国。十个支派走去军队的原本是所罗门王的罗卜亚罗波安，哦，这是圣经的记述，咱是当知。这现在支派，上帝互咱每一个人拢有迄个温顺甲才调，老爸老母的责任，就是要怎样来帮助咱的囝儿查某囝来发掘这的温顺，并且加倍伫遮来栽培因，互咱的囝儿查某囝会当安那成才。其实只有一本杂志吼，访问了全美国上优秀的老师吼，互因安那定出训练优秀囝儿查某囝的要诀。啊，这要诀呢，包括讲头一项就啥物的，哦，出类拔萃的儿女，优秀的囡仔吼，讲哪，甲儿女爱做项做啥物的？家内事啦，你互恁的囡仔做家内事哦，迄真重要呢。啊，啊那做家内事，因哪样处理家内事，训练伊会当明白待人接物的道理。吼，人客来时安怎？爱捧茶，这是咪家内事？啊，是你主人家己做？吼，这有时这就是一个简单的道理吼。第二项，对囝儿查某囝的期待，茫爱安怎？爱管帮助因爱不断的安那，哈，为了家己设立的梦想，为家己伫遐来比赛，爱赢过家己。这个方法等于达到一个高峰的了，那搁再设另外一个高峰，哈，通互因不断的挑战家己。啊，第三就安那，爱参与囝儿查某囝学校的活动，吼，有重要无？你参加活动才会当知影囡仔安那，学校的状况，吼，啊老师怎样，吼，学校的环境怎样，有真侪吼是大人，我甲恁讲吼，囡仔读倒一间倒一班拢毋知，老师叫啥物毋知，囡仔毕业了，哦，已经小学毕业啊，吼，然后即种的吼，啊无属伫学校遮久吼，淡薄碰过即种的吼。第四项，互子女知影成绩无代表啥物？一切成绩不代表一切哦，咱即马真常真对量成绩，我这囡仔成绩哪遮尔无好吼，但咧紧张甲要死哦，来找补啦，找东找西吼。今仔日知影成绩无代表一切，因为今仔日是讲究即个多元的啥物智能，对世界上出名的大学也未录取一寡只间会晓读册的人，因所要求的是全面性的，吼，运动啦。哈，音乐啦，是讲即个迄个，咱会叫做啥物？哦，其他的长才吼，爱足侪项的，读册其中一项吼。第二个方向，爱子女明白学习的科目无一定安那，爱有兴趣。我对这个没有兴趣。刚才即摆通识教育吼，真侪物件咱的学生囡仔讲无兴趣吼，但你若是爱学啊，吼，爱有明白科目无一定爱有兴趣。因为读册甲上学并不是种娱乐，哦，不是要让你去游戏的哈，是要你安那，啊，爱有你学习，啊，这种学习，啊，虽然不喜欢，但是你可以学习，啊，无解，咱来学，哦，这若是爱学，哦，敢若咱即摆食物件吼，咱即摆囡仔足个安那挑食对吧？这物件明明都有营养，啊，伊无爱食，啊，这敢好，啊，这若是爱学吼。免得互因袂挑，当然有一较特别的囡仔吼，有迄个啥物吼，过敏性的物件，咱都爱较注意吼，这当知影吼。啊，第六项呢，爱互咱家己的子女有教育的休困，甲即个佚佗的时间吼。伊好的佚佗会当启发吼，引出囡仔的心智。所以一个成功的家庭必须会晓安那如何发掘、培育咱子女的即个温顺吼。好，这是第二项，第三项。家庭的责任在伫啥物？塑造品格，吼，咱定咧讲品格教育，吼，真重要，吼。
箴言17章第3節，溪啊是要鍛鍊銀，鑼是要鍛鍊金，獨獨耶和華鍛鍊人的心。咱今仔攏知影認同即個 EQ， 即個情緒的弟兄比即個啥物 IQ 智力更加那重要。哇 ，EQ 是比 IQ 較重要。這是咱今現代社會已經真清楚啊。因為情緒的即個弟兄大部分牽涉即個品格品格方面。所以教導教育咱的囡仔為着趁錢來讀冊所以讀冊伊厝內的代誌攏袂管敢若愛專心佇即個學業的頂面這是錯誤的教育。囡仔讀冊就好啦，讀冊就好。我聽時大人講，去讀冊啦，去讀冊啦。這代免做啦，囡仔想要鬥相共要創一個攏毋免這是無好的，錯誤的教育。如果囡仔若無良好的即個品格，就算講有天大地大的本領，將來也注定是失敗的。品格操練實在是非常的重要。所以對咱來講，即個溪啊，就是講鼎啦，用鼎為即個煉銀，鑼為煉金，為了要培養即個良好的品格，其實非常的無簡單。就像即個火練過一般的痛苦，因為人生有較愛即個安逸人攏是愛舒適安逸嘛所以即馬服務業為什麼比較多感覺講服務業較袂歹較安逸較無愛即個勞動勞碌而且拍工拼工出力的即個區象，哎佇啊無用的規工對透早去上班，暗時暗暗才轉來即馬真濟人較無愛安尼其實咱知影這是人性，攏較愛安逸較無愛即個勞碌。所以要改變囡仔迄種天生的即個叫做惰性的平淡性是一件無簡單的代誌。你愛改變你要改變即個責任所以咱知上帝將即個工作交佇咱的父母的手中，所以家己的囡仔是安那，是家己愛安那，愛教毋是講教老師呢對吧？陳老師佇包括小做老師足久啊我相信若看真濟家長，講阮的囡仔有咧教家己有咧教真正無咧教攏是講教學校去教其囡仔家己的囡仔愛家己教，袂當推銷老師學校的老師。恁知影學校的老師一人愛顧幾個囡仔無？嘿，以前50-60個，即馬攏20-30個啦阮亞英的學校即馬幾個？10幾個我一擺去學校去評鑑你知迄間學校教職員工作人員比學生囡仔較濟，23個教職員甲工作人員，囡仔敢21個，佫嚴重的是1年級的學生無半個，本來有一個講要入來講搬去高雄，到尾陣緊甲救轉來叫伊緊搬轉來才開始佇有1年級一個我咧想講這1年級若一個老師做咧甲教，這個囡仔佫袂好我看這間學校有問題所以呢，知影這個學校的教育真特別所以家己囡仔一定要家己甘去教學校的老師更加袂當教什麼，有人教什麼電視咧甲教，手機咧甲教這那安尼是是講電腦這個3C的產品你若定好只愛去教後來你就將會後悔莫及後悔莫及所以咱只要看見洛克菲勒伊的家族用這個鼎甲鑼來磨練伊的囡仔。咱知台塑這個集團的這個創辦人叫做王永慶先生，伊也是共款捌用這個鑼鼎甲鑼來磨練伊的囡仔過所以只要經過這個鼎甲鑼磨練過囡仔，因上開始會感覺非常的痛苦艱苦但是後來伊的成就就非凡因就會當了解父母的用心，而學曉感恩。我會記得我以前真濟，阮同輩人攏真感謝伊的父母感謝因為阮就算用，攏用講大漢的攏用拍大漢的，你敢知影？
伊讲若无老爸老母吼，遮尔严对待我，讲无今仔日成就，所以真感谢老爸老母，也真感谢校的老师吼。我伫校拢无啥认真啊，拢去安那去用呆吼，没有80分以上哦，少1分打一下，你捌去用拍个80分呢？哦，我印象足深的吼。这是用鼎甲炉吼，直接来磨练人的心性吼。所以到尾安那会晓感恩吼。所以圣经中吼，既然上帝所要使用的人，伊也必定爱经过长时间的磨练。咱知约瑟伊会当成做埃及的宰相，有经过磨练无？咱若好啊去看约瑟的故事，应该当真清楚吼。啊，个摩西伊当带领以色列人出埃及，有磨练过无？有吼，磨练40年吼。我毋知40年安怎过哦。咱即马，咱遮敢有人，咱遮拢超过40个，有80个以上啊啦吼。应该当体会较深吼。啊，个一个人但以理，伊当稳坐国中的第2位吼。我相信啊，经过一段的磨练吼，使徒保罗伊会当将福音传到倒位？欧洲，也经过安那磨练，才会当成做上帝国的栋梁。所以今仔日伫即个囡仔吼，咱即摆囡仔愈来愈少吼，伫即个时代，父母若只个挺性的囡仔吼，毋管教咱的囡仔，无囡仔学习着食苦，并对中间提升因即个办代志的能力甲品格，这敢真正是疼囡仔嘛？吼，还是咧害囡仔吼？咱家己会当去思考。所以咱在求上帝赏赐咱有即个智慧的心，知影除非有即个鼎甲炉迄种火的试验，若无咧，就无法度建立水阁好的品格。所以咱知影有时上帝爱用特别的环境，吼，用特别的即个情景、特别的人、特别的代志、特别的物件。比如对你严格的上司，吼，上司对你足严格，互你安那伤心艰苦的囡仔，吼，即种咧磨练你哦，也是讲真严厉的父母等等，拢要成做你生命中的鼎甲炉，是上帝用来磨练你、操练你的品格。所以咱在看这一切，拢是出自上帝水甲好的旨意。用心学习，才会伫遮塑造咱品格的即个生命的功课。这亲爱的姊妹，哥林多前书13章13节咧，甲咱讲，现今所存的有信、有仰望、有仁爱这3项，其中第一大的就是仁爱。家庭是上帝互咱啊学习啊听，甲付出听的所在，其实咱像啥物？鼎甲炉共一样，伫磨练的中间塑造咱，成做合上帝心意的啥物好品格。所以咱若想要拥有这个幸福的人生，咱就必须建立以和为贵的家庭价值观，培养这个健全的和谐，以及塑造美好的品格。这求上帝帮助咱接受这个挑战。勇敢的活出伊所要祝咱即个水阁好的美好的人生，大家共同来打拼、努力甲学习，好无？愿上帝祝福咱，咱三同心来祈祷。主啊，上帝，阮伫遮三开始特别对你的话，搁再一摆学习了家庭的和乐会水甲好。有时阮感谢上帝，阮伫这世间生活受了最的磨练、训练甲造就。主，阮要感谢你，原来。这拢是要互咱得到幸福人生的重要关键。主，可能你特别，阮伫遮所认捌学习的，拢伫你享受阮的生命中，伫遮来成长，好的成长，好的品格，好的行道，好的家庭，诚侪阮会当伫遮来宣扬、引带领，互更较侪人来认捌你。主，同意阮的见证，同意阮的家庭见证。互更较侪人来看见阮的好所行，就知这是上帝伫阮的生命中会水较好，伫遐来归因跟上帝。主，我即摆将阮本身，阮兄弟姊妹完全恭献交托伫你的手，求你继续带领引带帮助，祈祷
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